边路李白推荐边路鱼，这边我的血量比他少太多了，多多少少有点吃亏，所以需要找一点东西补充一点血量，哎嘿，是吧？他现在肯定在蹲我的影子，所以就不要回去了。然后我就偶遇了一个亚瑟，好，五角竞猜啊，兄弟们，这波你们觉得我能跑掉吗？觉得能跑掉的扣一，觉得跑不掉的我也不为难你们，就扣个圆周率吧。好的，好了，我要揭晓答案了。嘿，就这，真的是能不能追快一点？我真的好想被打呀！然后呢，也不要着急回去，追都被追到这了，让我吃这个血包那就是天意。顺便再帮中路分担一下兵线压力。这个人呢，最喜欢乐于助人了。拉动视角观察一下上路的兵线，看来没有掉多少，然后再回来清掉兵线，再把血包吃一吃，这下经济血量都有了。大胆庄周，是让你打螃蟹的，走过去就用螃蟹积累两下剑气，一技能突进，平 A 继续 A， 两段一技能跟上，保全大招拿下，单杀，看见没？死螃蟹，滚！死酒鬼，你给我等着！我就等你复活，谁怕谁呀？这边清掉兵线，发现血量不太够，准备回城。哎，等等，其实这个血包不重要，主要是这是个推塔游戏，我得推塔呀，对不对呀，运中军？什么？你说不对？那我必须得收下你。经济起来的李白有多恐怖？且看这里，一技能在塔外留下影子，两段一技能突上去，强行刷大，消耗一波，回来等 CD， 准备下一次的进攻。如果他还不走的话，那他就没了；如果他走的话，那塔就没了。成功带走庄周，一技能回来。好，李元芳来了，闪现拉开距离。好的，互换一个闪现，但是不慌，二技能躲他一技能，没躲过，但是问题不大。看我翻手耶耶！委屈屈要站着，别别别，少叨叨。这边带一波兵线，但是如果没有视野的话，不要轻易使用一技能回来，不然就会像我一样。所幸我一技能的 CD 好得快，让我可以成功的带走李元芳，潇洒离。这边中路发生团战，拉动视野观察局势，很明显是我方占优势，就不要直直的冲过去了，从后面绕一下，堵住他们逃跑的路线，就可以更好的帮助队友取得优势。赵云来了，我 CD 也好了，再绕回去就用兵线。好的，不用了，不过自己的点还是要做好，万一他们没收下呢？这边偶遇一只鱼，上去 A 他，尽管我知道杀不掉他，但样子还是要做，但我的目标却不是他，而是他身边赶来的队友呀。江跑，神仙跟上拿下，再见。现在这血量也没有名刀了，按说应该走了，但是现在我们是优势，打团对我们有利，所以尽量尽自己最后一点微薄之力，帮队友引诱一下对面冲上来打我，剩下的就真的交给队友了。然后在我跟队友的努力之下呢，也是成功的打成了逆风，就用兵线接了一手剑气，手捏着一手大招，两段一技能支援一下队友。对对，